每到选季贬为拉就被消费。阿扁不是抓回去关，而是根本不该关。扁案所涉二件事，特别费、国务机要费与选举钱、政治现金。连蔡英文主席2008年6月20日对 AIT 台北办事处处长杨苏弟都说，特别费不是贪腐，真正的关键问题是制度上的问题，问题是立法院是否愿意修法。2009年9月10日也对 AIT 台北办事处新任处长司徒文说，漏报竞选经费，在所有党派的政治人物中，包括国民党领导人，是普遍现象。参见台湾危机解密页220和256。如果没有选择性的不同标准，同样特别费，马英九用于个人开销可以判无罪，阿扁用在机密外交等公共支出会被收押判无期吗？同样选举前，宋楚瑜选个省长花5亿，还剩6.2亿，却只申报1亿，这是做了法律所许可的事吗？阿扁坦承竞选经费申报不实，做了法律所不许可的事，却被关了6年多，还要抓回去。马英九让我出来是政治决定，扩大医疗鉴定报告只是楼梯，如今医疗小组的诊断证明及病情评估报告与扩大医疗鉴定报告不都是一样？马英九可以让扁出来，蔡英文就要抓扁回去吗？请问蔡总统忘了10年前说要修法除罪与历史共业的话吗？选举搁到啊，阿扁啊过去就是随时予人抓出来。修理消费的变化啦，本来想讲阿扁也已经退休啊，变化啦嘛已经个别球团，但是呢，2020年的立委选举也好，总统选举也好，为的政党开始在初选。就真侪候选人，就来开始消费变味啦。啊，你想讲，有个人带着我呢，提言讲爱将阿扁啊较紧抓返去。有个人过去监察呢，讲着爱弹劾，无要我抓返去的遐个矫正单位的首长。有个人过去反呢。讲阿扁啊，是安怎无抓倒转去？为什么阿扁啊，阁会当出来助选？伫3月16日立法委员补选之局，阿哥会当来发挥一个加减的影响力，本来的四个局，尾啊。因为阿扁啊来出来讲，最后逆转胜，所以嘛讲阿扁啊绝对是甲赖清德院长，阮两个斗空，阮是交换条件，所以阮阁违反选罢法的刑事犯罪，阁加一条。阿扁啊，定在想，啊，到底阿扁啊，伫个过去的10年，一生是安怎去予人糟蹋的，去予人侮辱的，包括伫内底6年外，我是安怎过的，真的是不堪回首。你讲要将阿扁啊？搁抓回去，问题是为什么马英九总统要将阿扁啊放出来？迄当时
讲是尊重医疗专业的诊断报告，所以本来无要放的，尾啊政治决定要放，下台阶楼梯嘛是根据医疗的鉴定的报告，但是经过四单话阿扁啊的医疗小组每个月所开出来的医疗的诊断证明书也好，病情的评估报告也好，内底所写的甲阿扁啊，伫2015年的正月七号来离开台中贵地方，因所用的这个科大医疗小组的鉴定报告到底有啥咪无同款？嘛是同款啊！啊，那如果讲阿扁啊，即卖的病况得爱领转去，迄当时放阿扁啊出来的马英九总统，迄当时的罗英石部长是毋是同款来领去？爱抓去判罪，爱抓去关，是毋是安尼啊？敢会使有相同标准、同款的医疗的诊断报告？马英九总统会当有一个依据将阿扁啊保我就医，但是今仔日阿扁啊保我就医所开出来的报告，啊，毋是拢总同款吗？啊，你讲安尼就爱掠倒转去，恁遮的人，恁敢知影？迄当时马英九我放出来，讲较无输赢的嘛，啊，就是政治决定嘛，啊，变的案件就是政治案件嘛，政治审判嘛。到尾啊，会当保我就医，嘛是政治决定嘛。敢讲真正是照医疗的报告，是真正的身体健康，无出去袂使。大家，你知我知嘛？用脚头想嘛知影，迄拢总是一个借口，拢总是一个楼梯。尊重医疗专业，但是今仔日医疗专业就是讲阿扁啊，阿哥无可能会当入去关嘛，阿扁啊无法度人出庭嘛，啊，就是这么简单嘛。所以这些人是在讲啥物？所以呢，要讲就讲一个更加有咧。今仔日你要将我抓入去关，但是前提是讲，迄当时阿扁啊是安怎去予恁关？迄当时阿扁啊，应该要予恁关吗？阿扁啊是犯着对一条犯罪呢？阿扁啊，所牵涉到的代志只有两项嘛。第一就是特别费，第二就是选举钱。啊，那特别费阿扁啊，做总统是国务机要费。阿扁啊，国务机要费的特别费用来做机密外交，无够阁开家己的钱，是袂当敲锣打鼓大声讲来讲，我对条钱开伫对一个政治人物，对一个国家，对一个活动，对一个公共事务，袂当讲啊，袂当大声讲啊。包括伫法庭嘛，都爱开秘密庭啊，毋是放伫阿扁诶落地啊呢？放伫阿放特别费，放伫落地诶是马英九呢？马英九当时做市长，就将特别费领出来，当作伊诶钱，放伫伊诶落地啊，会当互因某去生13%诶利息，互因查某囝会当刷卡，搁互因大姊。几百万，
啊，搁会当起来拿因家的压岁钱、电话钱、保险费，拢总是使用的，公款使用的，安尼宋朝公使钱，大水库理论，安尼会当替伊讨罪。阿扁啊，共迄个新化掉，共迄顶蔡所信，迄、那个含义顶，共款的特别费，伊用伫私人，阿扁啊用伫遐讲的，啊结果呢，马英九判无罪，阿扁啊得爱判无期徒刑，阿扁啊就是为了国务机要为这个特别费去收押的呢。阿扁啊，就为了国务机要费，去予咱武所谓的红衫军之乱呢？安尼有公平无？安尼有公平无？为什么？为什么共款的特别费？为什么共款的特别费？共款的法官会当做无共款的判决，一个无罪？一个无期，大家爱知影，到尾啊特别费，全国6000个公务人员的特别费，和你讲去用着他人发票，最后拢总是啥？最后全部透过修改会的计划99条之一。拢总是赌罪，拢总无代志。现在唯一的特别费、国务机要费的阿扁啊，颠倒，就爱去让你关6冬外。啊，你想讲，这个特别费，马英九的特别费分到两部分呢？一部分破无多，另外一部分还搁咧挣扎中呢。到尾也是安怎无办？是因为当选总统啊，所以呢，伊有这个刑事豁免特权。所以马英九伊来推动会计法的修法，同时嘛替家己来赎罪呢。伊的特别费一部分是蔡秀文替伊讨罪。判无罪，一部分是伊做总统来透过党团来推动会计法的修改，将家己的另外一半的特别费阿姨赎罪呢？为什么伊会当赎罪，阁会当无罪？是安怎阿扁啊得爱判无期？为什么阿扁啊袂当赎罪？讲一个道理嘛，是毋是安尼啊？所以，伫遮，咱嘛知影讲阿扁啊，佮另外的案件所牵涉的，就是政治现金、选举钱。所以有人问我讲啊，为甚物阿扁啊，你伫？2020年的8月中旬，你开记者会，你声明讲做法律无所无依靠的代志，安尼是代表你承认犯罪吗？代表你承认贪污吗？是安怎无代无志？你讲你做法律所不许可的事，但是真侪人拢总受到媒体的误导影响。讲阿扁啊认罪，啊其实呢，你啊低头听到尾，迄记者话阿扁啊咧讲啥？我所谓的法律无依靠的代志，是咧讲选举钱、政治现金、有关选举经费的申报，我有无事实的所在？阿扁啊是咧讲即层呢？啊，你讲选举的人遐尼济？选大局的嘛未少，你讲几个人会当亲像阿扁啊，甲承认讲我这个选举经费申报不实，
做了法律所不许可的事情，安尼我选择承认，别人唔敢承认，全国的人拢总唔敢承认。啊，我真的有代志。你想讲阿扁阿的选举经费，我有存。人宋楚瑜，伊的选举经费，卖讲其他选举啦，讲一个省长选举，伊搭地讲伊在开一个一亿，所以免发，没有达到法定上限。但是尾啊，新北案发生的时阵查出来，伊唔是开一亿，伊是开五亿，安尼伊到底是伫底？伊嘛是申报不实话，伊有声音无？尾啊，去查出来讲，佮用人头回出去外国，回去美国，回去用因囝，拢总有3亿8千万。伊讲，迄是伊算省了剩落来钱，啊，伊毋是讲开一亿吗？现在尾也变成开五亿，啊，阁有存一条3亿8千万回去外国，安尼无代志。讲这是伊的钱会当自由处分，阿扁啊叫做贪污犯罪。同款，中间还阁有一个2亿4千万，宋楚瑜要向国民党，国民党李登辉主席讲，迄毋是国民党的钱。所以就拿提存去法院，经过10年要领回来。李登辉讲会使让伊领回去，但是马英九做主席讲不愿让领，袂啊，嘛是宋楚瑜领回去家己开，迄条偌济2亿4千万，迄当时的提存讲迄是国民党的钱，结果要领回去讲迄唔是哦，伊算唔对去，迄唔是国民党的钱，迄是伊个人。省长选举阁存落来钱，选一个省长，存一个2亿4，阁加3亿8。啊，你想讲支出5亿，安尼开无济吗？啊，有老师无？有新报无？所以宋楚瑜主席，你亲民党，你过去的偌济只有立委？这么虽然离开为参加国民党，竟然要将阿扁啊抓回去，你去请问你的宋楚瑜省长，伊选举的时候是开偌济钱？伊有老实无？结果老实的阿扁啊，承认讲做了法律所不许可的事情。竞选前为申报不实，安尼掠去关，啊，宋楚瑜会当一届总统，过一届总统，安尼选袂煞。所以，只爱要将阿扁啊掠到转去的，侪侪拢总是意识形态，拢总是亲民党过去的委员，包括啊，阁有国民党的过去的主席，因后生怎么在做立委？安尼一届过一届啦，你我找麻烦。阿扁啊，该放关的吗？阿扁啊，得爱入去，互人安尼啊，武功吗？阿扁啊，得爱入去内底去，互你检查头前佮后壁吗？阿扁啊，伫内底，我得爱互你检查头前，裤爱烫光光。我头前有业主无，后壁有扎毒品无？阿扁也是迄款的人吗？安尼阁关袂煞，即摆阁要将我抓回去，欺侮处理。迄当时我加关6年外，你来刑我呢？啥物6年外阁无够，阁要关？所以你就大家知影，政治案件、政治斗争、政治的清算、政治的堆杀，
卖小超过啦。马英九总统的特别会无代志，宋楚瑜的选举钱无代志，为什么阿扁会有代志？标准何在？包括当今的总统蔡英文，在《台湾危机解密》这本书内底有写到。写到咱蔡英文总统甲美国 AIT 台北办事处的处长，因有寡对话。蔡英文总统嘛认为讲，有关特别费，这毋是犯罪的问题，这是制度的问题，应该爱寻求修法解决。结果。其他的人，所有的人，全部拢总是修法堵罪来解决这个制度的问题。为什么阿扁啊变作是犯罪的问题，不是制度的问题？阿扁啊袂当堵罪，阿扁啊袂当无代志，怎么阿哥咧我修理，搁要叫我等于开庭？蔡英文总统同样在《台湾危机解密》这本书里面，他跟美国 AIT 台北办事处的处长还有说到另外一节，就是选举钱，就是阿扁的政治献金申报不实。他坦白说，他说亲像阿扁这款选举钱申报不实的，包括拿捏无分党派，包括领导者，这是最普遍的代志，这就是不可说的秘密嘛，大家人知影的秘密嘛。选举钱收偌济，开偌济，包括即摆大家咧花，譬如讲韩国瑜到底有收迄4000万无？等等。卖我骗啦！钱安怎收的？钱安怎开？安怎报的？你讲今仔日四条的造势大会，王金平替你开3条，迄3条有报吗？啊，来依照选罢法，这是无报嘛袂使呢？这嘛是要算在竞选经费内底呢，但用这条就好啊，安尼有到实无？别人替你开，迄嘛是爱算呢？别人替你付钱，迄嘛爱算呢？有无？无吧。所以韩国瑜，国瑜上爱请上爱食到安尼，啊，其他的人免讲啊嘛，敢是？伊阿扁啊，过去我做主席，我做总统，因为真侪同志要选公职，甚至党友，嘛安尼伸长手。你想讲阿扁啊，我当然印新台票嘛，嘛是去无来。啊，到底阿扁啊去无来，我这手去人揢钱，叫做贪污。另外一次我钱交乎你，恁叫做清哥，阿扁啊歪哥，恁清哥啊干这条钱，恁袂感觉歹势吗？恁敢出来讲话吗？阿扁啊要请问，摕过阿扁啊钱的人，不管大条细条，100万、200万、300万、500万。1000万、2000万，甚至5000万，拢总有。我要请问大家，恁有申报吗？恁有申报选举经费的收入吗？讲伫阿扁的手头摕过偌济钱吗？有无？没有吧？安尼阿扁啊！
新人讲做了法律所不许可的事情，安尼得爱抓去关。啊，你们做了法律所不许可的事情，安尼会当点点无代志。所以呢，不信公义犯不悔，工业的代志、制度的代志，为什么单独对阿扁来开刀？这就是我非常无法能接受的所在。